就是上面它有角的时候，你打横梳是从这里开始，这里开始的话，它这个地方有一个支点啊，我们不一定要悬空，该悬空的时候就悬空，你看，哎，慢慢的走上去，先走到它这个支点去撑住这把梳子，定好这把梳子，你上面再悬空都没关系的。但是磨这个就是打磨这个角的时候，我们可以用横梳。这个地方又可以打竖。上面应该不用那种。上面也可以打薄一点点，它本来就留长的，上面不动就可以的。后面它也要连接，后面这个挡住它。后面它其实它是上面的头发跟这个地方的短角头发要连接的啊，你看没？这个地方呢。微信收看10元，谢谢老板，老板发财。它的层次是跟上面就慢慢的上来。我理不会理不这么高啊，没理该这么高。没有。像这种头发可以理这么高了，这种头发可以剪高一点的那。那老师，你的高跟矮是怎么去区分呢？怎么区分呢？啊。像他这种头微信收看0点01元，谢谢老板，老板发财。头型到后面很平的、很扁的那种，你这个地方可以低一点，这个地方留点头发好一点，就剪个对，我一般到这个地方就平了嘛。啊，所以这个要看头型嘛。像他头型到后面是很饱满的，你看这个弧线，你把它剪短，剪得最短没关系，都是很饱满的。你看，正常我们打横梳是上面的时候我们打一打横梳，不要在这里就开始打横梳了，不要在这里就开始打横梳，不要在这里就开始打横梳。在上面的话，我们正常先走一个框架，就把外轮廓定好，打竖梳会快一点，打横梳因为你不稳的嘛，你那个悬空你不是很稳的嘛。我学读的时候都是客人走了，老师才会说哪里剪得不好。我们这里不是在教吗？大师们什么意思啊？跟我们学徒不一样的，我们这里是那这样讲，那上面就肯定要短一点的哟。专门就是搞这一块的，就是现炒现卖啊。上面这个碎度还不够啊，可以。真正来说，因为他想留长的话，你也可以不用，就是稍微打一下就可以了。它留长没所谓的嘛，你剪不剪上面都可以。上面稍微帮你剪短一点点，可能更协调一点。对啊，你像他这样，你这样一贴上去肯定就短一点。啊，上面帮你稍微剪短一丢丢会更加协调，因为你旁边很短，啊，上面留得太长有点不协调，稍微修短一丢丢啊。上次剪的是平头啊，上次是不是在这里剪的？是。老顾客。讲得好。他们讲的话你能听得懂吗，老师？你不知道他讲啥话。你不知道啊？微信收看0点01意思就元，是你听不懂。谢谢老板，老板发财。广西的。廣西啊？哦，老鄉喎。來啊！我貴港啊。你貴港？貴港平南啊。我哋玉林喎。玉林好近。你係平南啊？以前我哋平南咧屬於玉林縣，而家係搬咗俾貴港。係吧？老公啊，你好好学耶！你什么时候学会了，什么时候就开始工作。没学会你怎么工作？你看现在他打薄。他现在是打薄嘛？打完了以后，它上面是没有那么整齐了，对吧？没有那么齐了，它就看上去顺一点，比之前薄多了，对吧？可以啦。可以了，等一下啊，不急。像它这前面可以不要那么长，就把这些特别长的那几根啊，把前面的额头这个形状给它修出来。特别长的这几根，我们用这小黑剪可以修了。
地方把它的这个螺头这个边缘能够修好。那顾客开心的要命，老师帮他洗剪哎，好开心哈、剪得真好那这看边。也要再修了，这样子的地方。那边到那边去的，还没到那边的。就先修这边嘛，先修这半边。一般人家一脚前面上面不动，我前面就不看。你好好学。先修这边的半边，我们走到那边修完那边就结束了。修完那边就结束。这个直播间要让你来播了，都是帮你讲话的。怎么帮我讲话？我只是说叫你好好学，他们都说，哎，还有脸叫老公好好学，自己都不学，自己都不如姐的好。哎。微信收看0.01元，这会有几根谢谢老板发这个地方财。是不是要剪到这个地方来？对对，就是要把这个角也做好。啊。刚刚那边的角做好了，对吧？它有几根长的，用梳子顶住，把这几根长的修掉就 OK 了。你看，你看这里，这样，然后把这个直角也修一修，这样它整个就会比较精神。拿那几个前面，还有鬓角旁边也修的它清晰明朗，看上去就要让它就会精神一点。你看这啊，脸毛可以带上，多这地方有时候有几根长的。微信收看0.01元。这直播间的人，你们怎么好无聊哎？周胖子在那里笑，不好好学习。我在好好学习啊。海绵呢？海绵在这里呀、人都掉完喽。去吧，去找别的娘们儿玩去吧。你来接着剪完，剪栗子头。什么剪栗子？你剪好剪完，要不然再像个模。再给我打薄一点的。还要打薄？对，上面给打薄点。肯定要打薄点，你们头发那么厚。我剪不了啊，老师哎，我剪不了哦。老师哎，我是跟他剪不了哦，你来哦。你剪整人气啊！我剪长人气。我剪我2下子帮他剪好了，就没有。他不让我剪了，问题是。但我看这问题，你剪不剪吗？微信收看20元。你让不让我剪吗？谢谢老板。你别给我剪秃了就行。你现在把边修好一点，你这个。怎么修？这不像你的技术。你老公一来了你就紧张了，你紧张个啥子嘛？还是我说的。手都开始发抖了，你看看。谁呀？你呀。微信收看0.01元。谢谢老板发财。不齐。慢一点剪。你来指点一下怎么剪。你就把边剪好呀。边怎么剪好？等一下你把上面修光一点。问题是我现在不知道怎么剪的呀。对呀，你就发挥平时的水平就行了。你不要看见你老公过来了，你紧张啥子劲啊？有啥子紧张的呢？你都不敢进店了，我肯定也紧张呀。不是，人家叫你把这个修修，该弄的弄。对，旁边没剪平，没剪齐，你把旁边按照平时发挥的水平。不是，你这梳子我告诉你啊，你不要弯了，你就这样。哪里弯了？你这样不行吧？你非要这样。哪里弯了咯？如果我头绕一点，你梳子就梳不到头发了，你信不信？这样弯的吗？啊，对啊，你是这样吗？这样可以吗？你别推上去就行了，推上去肯定要给你退袜。老师，你今天又不要去带队吗？我现在不用带队啊，我今天干脆把他们分2队，还多一个人呢。飞哥现在在孙浦山那个店，看那个店。啊。松山松柏朗啊，是吧？松柏朗。
周末上你不是说那2个一男一女去了吗？那女的昨天被客人说了几句的，她今天不敢去。那个女的。她说要去跟队去再练一练去。所以就那个飞哥跟那个男的去了。有4个人在那个店。4个人都想在店里面体验一下。是不是又有差不多毕业了？没有，他们是老学员。哦，就是那个有基础的